北京时间2点整，我们准备开干。你看这涡轮可带劲，上面几根管子看一下，这2根水管一进一出冷却，这2根油管机油管一进一出润滑，叶片还挺干净啊。看一下3元啊，这是7缸链2，这是7缸链1，还干净一点了。奔驰22万公里，你看这涡轮清洁程度，不服不行啊！还有人要洗哦，我都不知道你洗什么哦，洗了个寂寞。以后我们也让客户洗一洗，不洗难受啊，只要客户开心就好了，有没有用不重要，毕竟保养不挣钱，只有这些清洗养护才挣钱，洗费大不了大修。中冷夹在中间，2个高压油泵，洗节气门，开发动机在这了。我是后勤保障部的，知道吧？时刻保持卫生、干净、清洁。进气道拿掉了，我们来看一下进气门的积碳。先看一下7缸链2，都是机油糊住了啊，湿状的、胶糊状的。这边还干一点，这边也是湿的。再看一下7缸链1缸，干一点。2缸湿的，3缸稀烂，4缸看不到。着重看一下插在发动机油底壳里面这个机油管，从油底壳吸机油，给涡轮这个悬浮轴润滑，然后吸管子到气门室盖回去。你看你用什么机油能抗造吧？再看看涡轮排气侧怎么工作的啊，达到一定的转速，例如1500转，这真空杆子把这个一吸，这个阀一关，涡轮就介入了啊，还挺干净。278的钢头螺丝容易拆断啊，注意。先削一个内应力，拆断了就上电脉冲了。
都看到这了，可发现问题了。这缸缸压不足啊，只有6个8，正常12到16个8。